谢那个黄经理啊，还有那个也谢谢各位老师那个在百忙之中来听我们这样子分享一下这些东西那地理资讯我想在座好像我看了一下名单，好像有蛮多人也都有曾经听我讲过那地理资讯我们在从早期旧的课纲我们放在高三的部分那一直到新的95站纲99课纲我们把它挪到了高一的部分。那高三教地理资讯跟高一教地理资讯，它的差别在哪里？那我想，这个是很多老师非常困扰的地方非常困扰的地方。那到底又该教什么东西那软体到底要不要会操作那课纲里面又告诉我们说，是不是可以抽个1节到2节里面那让同学使用一下 GIS 的软体那我在7月多的时候接到那个互动国际的，就是邀请那我就思考这个问题，就是说，那我们其实是应该要去想一个东西，就是说，我们教学很重要一个目的就是这个主要课纲这个主要概念如何传递到同学的身上主要概念如何传递到同学的身上而不是去展现如何很厉害的操作这个地理资讯的软体那今天如果说学校有这些 GIS 的软体，不管你是就是购买的 ArcGIS 或者是用一些free 的像 QGIS 或者是 Google Map 这些东西，那这个可能都是大家要回归到我们的初衷就是说这些东西我们如何把它能够运用这个软体，然后把这个主要概念传递到学生身上那当然我们一开始我们可能需要就是让学生引发他的动机，他想要学什么那我们就要告诉他其实我们的生活里面其实 GIS 就无所不在包含现在学生最贴近的那个 Facebook 对不对？你光打卡这个动作，你显示你在哪里对不对？它就有位置的资讯，然后你打卡之后可以上传照片对不对？那这个可能就是他生活里面很重要的一个应用那当然还有很多有趣的应用我们后面都会去讲那首先第一个我们常常在讲的时候像雀巢有一个饼干叫 KitKat 那他曾经办过一个活动叫做 叫 We Will Find You 就是我们将会找到那这个饼干跟 GIS 的关系是什么？各位先欣赏一下这个画面有一个人他买了这个饼干然后他就把饼干的包装把它撕开，然后 GPS 这边 enhance 这边 enhance 也就是他开始发射 GPS 的讯号然后他的勤务中心接到了这个 GPS 的讯号就赶快派出直升机可以让他找到他，把奖金送到他手上然后就中奖所以当时他办这个活动的时候，果然造成了一股旋风就是大家都有关注到他他这里面就牵涉到他运用了很多地理资讯的东西或者是技巧那再来就是我们地理资讯里面，我们最常用的，比如说现在智慧型手机人手一台，对不对？所以我刚才我讲 Facebook 的脸书打卡之外，我们常常会等公车等公车不是台北有那个什么 APP 台北等公车是不是还有什么转乘这些公车的资讯公车几分钟后到这些可能都跟我们生活里面的地理资讯是有关的甚至在美国他们的那些农夫都不是用一根手指就可以耕作然后他把那个 GPS 搭配电子地图把它放在这个大型的耕作机具里面然后有一个天线去接收 GPS 的讯号，所以呢农夫根本不用动，他只需要一根手指就会耕作了。你看，他连方向盘都不用摸因为那个车子也是自动操作也是自动操作。连车子转弯都是自动控制，你就可以透过这些案例告诉同学其实这些都是地理资讯的应用那一开始用比较有趣的东西引发他们的学习动机
那再来呢，我稍微把我们高一的地理资讯呢，就写了一个活动的教案。我把它写了一个教案，就是这一门课在放在高中的高一的部分那它大概是5节课到6节课也是大概300分钟的时间那它有3个主要的概念主要的单元目标那这3个主要单元目标，第一个包含了，我把它放大一下。那主要的单元目标有3个，就第一个是地理资讯的收集跟处理那这里第一个认知目标里面它包含了4个就是它能够分辨资料的类型，分辨地理资讯跟非地理资讯然后也可以分辨空间资料、属性资料应用图表将收集的资料加以分类那在这一个部分里面就有5个主要概念，第一个主要概念叫地理资料，第2个主要概念叫地理资讯。第3个主要概念叫做空间资料，第4个概念叫属性资料，第5个概念叫统计应用统计图表。那这些东西如果我们用口述的说实在，我讲了1个小时，你们大概也对这个东西我也很有兴趣。那如果说我们可以结合简单的上机就可以让，而且它操作的过程当中，自然的就把这一个主要概念学起来的话，那就达到我们的目的因为我们只有5、6节课。5、6节课，那我们如何运用短短的时间里面让他可以上机，又可以学到主要概念，那这样课本我们也不用一个一个去念了，对不对？所以呢，我们等一下会告诉大家到底要怎么来教授这些主要概念。那到了第2个地理资讯跟生活里面，就是了解地理资讯在现在的重要性。那我们的生活里面其实有很多地理资讯的应用等一下我会给各位看我有整理了几个有趣的应用。那这个 PowerPoint 刚才那个好像卢小姐有讲说，结束之后会把那个 PowerPoint 放在网站上面嘛那这个网站连结我都已经做好了各位就直接去下载，直接去用就好那有很多，其实我们的生活里面甚至连名画都有 GIS， 就是比如说梵谷在画那个，梵谷是画向日葵，抱歉我的艺术比较没有那个概念他坐在哪里画向日葵如果你知道梵谷画过什么画，你就把它输入那个画的名字，他就告诉你梵谷曾经坐在这里画过那幅画谁在哪里画过那幅画比如说10岁那个农夫到底站在哪一个稻田上面死的这也是地理资讯的应用甚至还有古地图的应用像美国那个 UCLA 他们就做了那个很多古地图，包含全世界重要的都市我昨天看了一下好像27个都市都有那最后呢，地理资讯系统，那地理资讯系统到底包含了哪些东西那我们能够用这个地理资讯系统来做什么事这是第7个主要概念这是第7个主要概念。那透过这些主要概念里面，我们在第一年级的时候，在第3章的时候就要把这些东西告诉他们。那问题来了，他高1才刚刚入学而已，我们要知道他的先备条件只有什么？他只学过的第1章地理概论，第2章叫做地图，然后剩下的他什么都没有学过，对不对？是不是？他连地形都没有学过，气候都没有学过。那在这么仅有的他的先辈的知识里面，他的国中所学的东西里面，你就要让他马上学地理资讯的时候，那你可能就必须要用另外的方法让他很快的可以进入状况，很快的进入状况。好，那我们呢一个一个来看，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好，所以我把7大主要概念一个一个秀给大家看一下。好，第一个地理资料跟地理资讯。那我们的地理资料，什么叫地理资料？就在这个世界上，什么东西都可以当成地理资料，对不对？只要它有空间，只要它有位置，只要它有属性，我们就可以把它当成地理资料。只是说这个地理资料到底有没有意义，这样子而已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地表上面的所有东西，你要把这个地理资料拿来当成地理资讯，那怎么做？
其实很简单，在我们 GIS 的操作的软体里面，我们只要去做一件事情，叫去做萤幕数化。不管你拿有付钱的软体或没有付钱的软体，你只要去做一件事情，就是萤幕数化，让学生直接在萤幕上面点，他就可以很快的了解什么叫地理资料，什么叫地理资讯。好，那这个东西啊，透过这个动作，其实很快哦。我自己我是金融高中的老师，我们学校大概是算北部里面程度算是比较智能上面稍微有一点问题啊，所以我们的学生哦都能够在一节里面哦就可以很快的适应哦。相信在座各位哦，你们的学校学生这么优秀的情况之下哦，应该更没有问题更没有问题。所以学生对于学这个搞不好能力要比你还强哦。但是有一个重点，就是我们在让学生上机的时候，一定要先讲一件事情，那个地理资讯要怎么学会装回来，然后就给它按到单调没有关系，按到单调就怎样重新安装就好，所以不要怕不要说按下去会爆炸或什么的，不会的电脑不会咬你，对不对？所以你按到烂掉，你都重灌而已，对不对？所以你一定要鼓励他，勇敢的去试，试一次、2次、3次，他就会了熟能就会生巧了，对不对？好，那我们来看，那萤幕书画怎么做？像我的话，我都会先给他们看这个东西，就是这个是25000分之1的那个数值资料这是我们学校这是暖暖高中这是矿工业发的部。那我就先给他看这个东西我就说你在电脑里面，当你看到这个东西的时候，你的想法是什么？这个有这个标签，它可能是点的资料，对不对？铁路它可能是线的资料，学校可能是面的资料。那这些地理资料我们可能在地表上面它是没有意义的，对不对？怎么把它变成有意义？就是要数化到地图里面，在电脑里面才有意义嘛，对不对？那为什么要去做数化的这件事情？你要告诉他为什么要去做数化的这件关键在哪里？人类使用电脑最重要目的在哪里？我们可以回到这个电脑的最原始的英文叫什么 ？computer 是什么？计算机，也就是人类为了让自己懒得计算，有没有？就发明了计算机。所以我们一定是要电脑帮我做这一件事情，就是节省我怎样？就是节省我去工作的时间嘛，对不对？如何节省？你会说你们一定一开始会讲说，这个点数很辛苦但是你辛苦一遍之后，你可能在这个软体可以用，在这个软体可以用，在这个软体可以用，那之后你是不是辛苦一次，以后就非常的方便，对不对？如果有新的路出来，我只要新增一条路就好。那透过这样子，先让他了解，地理资讯有点、线、面的资料，然后告诉他地理资讯怎么转化成地理资料，它的优点在哪里？就是我们想要的是什么东西，对不对？那这样子，学生的脑海里面就会形成，就是说，原来为什么要电脑化要不然用传统地图有什么不好？一样对不对？好，再来，那怎么去做萤幕数化？那以 ArcGIS 来讲的话，当然免费软体也会有那 ArcGIS 我们学校今年刚买，我是觉得还蛮方便的学生在做作业上面也发现很好玩。像比如说 ArcGIS 里面有一个那个 BaseMap 加入基本那个应该怎么翻译 ？BaseMap 应该叫就是基本图嘛，对不对？加入基本图。那加入基本图，那它进去之后，我可以加入一个什么？那我就把道路的图加进来，那我叫他去做一件事情，我先叫他去 edit， 叫他去编辑，edit 在这里，为什么要去做编辑？当你按编辑再用滑鼠用这个去点一下的时候，你会发现这是基隆高中我叫他点一下，你会发现基隆高中前面这一条路有没有？是不是有4个点？对不对？有4个点。那也就是告诉他，我们这条路在电脑里面就是4个点，然后叫他拉一下，叫他把这个点拉歪掉，为什么要叫他拉歪掉？
告诉他这个点哦，你是可以移动的，对不对？好，让他熟悉那个感觉。那 edit 完之后怎么做？再做萤幕数化的动作，叫他实际啊，比如说操场没有啊，叫他去数化一圈操场，对不对？那他就知道从这个动作里面其实很快，不到5分钟的时间，他就可以了解地理资料怎么变成地理资讯，这样懂吗？好，那如果你是用那个 Google Earth 哈或 Google Map 一样可以萤幕数化，你用 QGIS 一样可以萤幕数化，好，那 ArcGIS 它也可以萤幕数化，好，而且它功能更强，好，那接下来好，这是第一个，那很简单的，大概这个概念，这2个概念大概5到10分钟哦，你就完成。但是有一个前提啊，这其实在我们实际的操作过程当中，学生进入电脑教室的时候要安静，可能要15分钟啊。这个我们可能要先那个有心理准备啊，就不是我讲的那么理想化。那这个可能要稍微大家操作一下啊，操作个1、2次哦，大家就知道我在讲什么啊。好，那再来第3个概念跟第4个概念，空间资料跟属性资料啊，怎么去教？怎么去教？因为我刚刚讲，为什么我们要这样去做，是因为它的先辈知识太少，它的先辈知识只有地理概论跟那个地图的基本知识嘛，对不对？是不是？所以空间资料跟属性资料，那在萤幕数化的过程当中，其实他已经有一点了解什么叫空间资料跟属性资料了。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你在萤幕数化的时候，你是不是要给那个点属性，要给那个点名称，要给那个点描述，对不对？是不是？你数化一条线，你是不是要给那一条线那个就是名称，那一条路，对不对？或者是说操场，所以它其实已经慢慢在数化的过程当中，其实它已经有一点点空间资料跟属性资料的概念进入它的脑袋瓜里面了。那在空间资料、属性资料的过程当中，我们又要教它什么叫向量式资料，什么叫网格式资料。那这个怎么来做？那通常我就会。ArcGIS 我在这个学期上课的时候，我就教他们先把那个台湾的那个边界档把它叫出来，最新的台湾边界。好，那我就教他去按这个在这里有一个 I 跑到哪里去？就是它有一个查询的那个箭头，有没有？有一个箭头，有一个 I， 你给它点下去，点下去之后，它就出现了一个东西，第一个 location 在这里有没有？然后这里是不是有一些描述？对不对？那你去讲，为什么会有这个东西？因为他刚刚数化过，他知道，这个位置就是他数化的那个地点嘛，对不对？这个属性就是他刚刚怎样？他在建立那个资料的时候，他就已经怎样？就已经踢进去了嘛，对不对？那你透过查询的这个动作，让他了解这个就是空间资料，这个就是属性资料。那透过这个方法之后，还有一个。我们可以把这个资料库的那个 table 把它叫出来。这个边界档就是我刚刚输的东西，把那个 table 叫出来，我再新增新的资料进去。比如说，我新增基隆市有40万人，台北市有260万，新北市有多少人？叫他实际的去新增一个栏位，把那个数字打进去，然后再把它重新秀在这个那个画面上面。就是台湾的人口分布图嘛，对。是不是各县市的人口分布图？台湾各县市的人口分布图。所以你透过这样子一个简单的操作，你就可以让他知道说，我的空间资料是什么，属性资料是什么。那再来，如果你是用 Google 的话，你还可以用一个以前那个88水灾的时候，那个莫拉克风灾的时候，那时候政府就在输入真的很慢，所以那个时候刚好有民间发起一个动作，就是大家合作去做一张地图，然后各地的人把那个灾害的资讯加进来，那为什么这个资讯在这里？它一定有一个位置，对不对？那这个东西是什么？对于这一点的灾害的描述，其实就属性资料，对不对？那我们建立的这个空间资料、属性资料，我们透过了萤幕数化，可以做什么事？接下来我们可以让它转化到 Google Earth 上面。你把刚才那个 Google Map 所做的东西，直接按一个钮，那个也不是我很厉害，那个是 Google Map 本来就有的功能。Google Map 有一个功能，你只要按下去，那个地图就会跑到 Google Earth， 这样大家知道吗？大家去试试看，有一个按，一定有一个按，按下去之后跑过来，跑过来，告诉他什么事？
我们为什么要把地理资料变成地理资讯嘛？如果我没有把地理资料变成地理资讯的时候，请问在 Google Earth 里面我要做什么事？我是不是要重新再输入一次？我重新再标一次嘛，对不对？可是我在 Google Map 里面标一次之后，其实可以用到很多地方，而且标完之后，连 ArcGIS 都可以把它读出来，对不对？那个答案可以读出来的。好，所以它可以在很多平台上面可以去转化了，就算没有办法直接读出来，都可以经过转档的动作去把它读出来。好，那假设我们有卫星影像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告诉他，向量式资料跟网格式资料，其实它们都有空间资料，有属性资料，对不对？空间资料就是坐标嘛，属性资料就是描述。那向量式资料有空间资料，有属性资料，网格式资料也有。那通常我就会这样子，我就会拿一张卫星影像，我告诉他说，这个是那个18卫星哦，全台湾的那个卫星影像图，那我就把某一块把它放大到最大，放大到无法放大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变成什么？马赛克。所以卫星资料在电脑里面是什么？它是网格式资料，对不对？那这个网格式资料记录什么？这个网格式资料，它一定有它的位置，对不对？是不是？它一定有它的位置，所以它一定有记录一个位置，然后再来记录什么？它记录什么？它的属性是什么？就颜色，对不对？它只知道颜色而已。所以很多人都说那个卫星影像，它不是可以记录那个什么建筑物啊，记录树木啊什么的？其实没有啊，它电脑没有那么厉害啊，那个建筑物树木都是怎样？都是人赋予它意义的。所以它真正记录在电脑里面只有坐标跟颜色而已，对不对？坐标跟颜色。所以透过这样子，你就可以跟他讲说，向量式资料跟网格式资料的差别在哪里？向量式资料你就用那个 GIS 的软件放大给他看嘛。放大的过程当中，它就一直重新计算，对不对？是不是？那网格式资料不会，它是固定的大小，那它就记录这个像素到底解析度到底多高，那透过这样子，你就可以很清楚的去描述到网格式资料跟向量式资料的差别在哪里。再来这些东西，网格式资料跟向量式资料，我们怎么去做一个结合？比如说像这个资料这个资料是一个向量式的资料它记录什么？它记录台北市跟新北市那个600公里，就是降雨量600公里的时候，它哪边地方会淹水？这是一个向量式的资料包含了面资料那这个东西如果跟网格式资料去搭配在一起，那这个东西为什么我要这样讲？就是说，如果以前有听我讲过的，就是说那种图片它可以去叠在那个 Google Earth 上面，对不对？但 Google Earth 上面叠照片是用手去拉，它是不具坐标的。那如何把它对应到非常的精准？ArcGIS 里面提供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就是这个这个叫什么GeoREF， 这个念起来有点拗口，就 reference 对那这个是什么？几何校正几何校正。那什么叫几何校正？我们以前地理课本里面有很多版本都有写到几何校正对不对？那你们知道几何校正最重要要做什么事情？几何校正要做什么事情？几何校正用最简单的话来讲，就是我要把一个没有坐标的东西变成怎样？有坐标。没有坐标的东西要变成有坐标。比如说卫星，你们以前在大学的时候，大学研究所的时候，是不是卫星影像都要先做几何校正？那以前做几何校正的时候都不晓得自己几何在校正什么挖哥的，就是学长叫我做1，我就做1；学长叫我做2，我就做2。做完之后，几何校正完毕，然后就不知道几何校正是做什么，对不对？那几何校正其实就是把一个没有坐标的东西变成有坐标，有坐标，然后修正它的形状。好，那为什么我要讲这个东西呢？因为我们在网络上常常会拿到这些没有坐标的东西，看起来很像地图，但是又没有坐标的东西。比如说，这个是彰化高中庄中达老师给我的一张照片，图片。他给我一个
中科20基地的预定图。这个学生去做那个地理奥林匹亚研究的时候，经常会收集到这种很无厘头的资料，对不对？很难用在电脑里。那你怎么把它用？你可以把它做几何校正，校正完它就变成一个有坐标的东西，它就可以叠在你的那个，它就可以叠在你的那个图层里面，对不对？哦，不同的图层就可以把它叠在一起，那你就可以去做比较，去做分析，啊，去做比较，去做分析。好，那几何校正是那些 free 的软体可能比较没办法做到，哦，所以为什么后来我还是积极的？其实我们学校很穷，我积极的争取了大概6年啊，我每年我都开嘛，我就说你再不买 GIS 的软体，我就给你半年啊，我骂了6年，我们学校终于破产，在今年让我买，而且是到今年才买，啊，所以以前我们都是用那个啊60天试用版来啊，因为我们常常会用到几何校正这个东西啊，那如果 free 的软体对这个方面处理上面比较没那么的好的话，哦，那可能就是要用 ArcGIS 来做，对不对？好，接下来统计图表，我们刚刚在主要的目标里面讲到，就是说，统计图表要做，透过 ArcGIS 来轻松的做统计地图，了解统计资料在地图如何展现，哦，这个怎么办？哦，这个也是我们在做出作业啊，或者是在带学生参加比赛的时候，经常会用到。那统计资料怎么把它弄进？哦，统计资料怎么把它弄进？好，那像这个我通常会叫学生去那个内政部的统计资料网去抓那个人口统计资料，去叫他算，哦，然后叫他画一个那个幼年人口、壮年人口、老年人口的那个比例，把它画在那个地图上面。哦，如果他画得出来，就这样，你的目的就达到了，对不对？他是不是已经会去整理那一批资料，会去分析那一批资料？因为我们在那个内政部那边抓出来的资料是0到4岁、5到9岁、10到14岁啊，对不对？那至少他会把这3个栏位怎样，把它加起来，然后到65岁会加起来嘛，老年会加起来嘛，对不对？这样子，所以他就会计算啊，对不对？然后计算完的结果，他能够用地理资讯的软体把该秀出来的资料把它展现出来，对不对？好，接下来，那教学活动设计的部分，这个我是因为我懒得画了，所以我直接从那个 ArcGIS 的那个 online 那个，它现在有一个新的功能嘛，对不对？online 那个功能，直接去抓人口老化地图，其实你从人口资料里面，其实就可以画出这样的一幅地图出来，老化的比率很严重的地方在哪里？有没有？是不是？那都会区好像老化的比例好像怎样？比较没那么高，台北市就稍微高了一点。那透过这样的作业，你就可以很轻松的把统计图表这个概念、主要概念传递到学生身上，这样就5个。好，那生活中的地理资讯还有哪些？比如说我们常见的就是透过用户的照片去浏览街景去浏览街景。那浏览街景。在街景就你很轻松的就可以跟他讲，这个是我们生活中的应用，所以你用那个叫他去上网随便操作一下 Google Map 就可以做了。那除了这个有趣之外，日本很多人喜欢去日本玩，但其实我对日本有点害怕，因为3.11地震完之后那个辐射实在太恐怖了所以我一直在网络上劝大家不要再去日本不要去也没关系我们可以透过GIS去看那在日本的京都历史群里面漫游日本其实很多风景区都有做这个东西我给各位看。现在有做的有17个都市有17个都市不是17个景点，那不是每一个景点都按得出来，因为很奇怪，
这是他们自己秀的哈，但是我有试过，最后一个应该是没有问题的，2条程。好，那这个东西啊，2条程你在 Google 上面输入的时候，啊，然后它就会出现这一个景点出来，然后我没有去过啊，我没去过，我把那个小人有没有，把它拉来这里。一般来讲，我们那个小人拉过去的时候，是只有路边的路可以看嘛，对不对？哦，那它在景点里面就有哦，那所以你拉进去之后，你就可以看到，哎，如身临其境，有没有？啊，虚拟，不用受到辐射污染，也可以到日本观光，对不对？啊，这是还蛮不错的啊，还蛮不错的。好，那还有呢，我们在教学过程当中，我们可能很需要土地利用的资料，好，那这个资料去哪里拿？哦，去哪里拿？不用想，就是一个网址，你们互动国际的那个网站嘛，你们之后把我的 PowerPoint 下载下来，这个网址直接连过去就，已经有人帮你们整理好了，全台湾各县市都有，不管你在哪一个县市，都已经有现成的土地利用资料，只不过它的土地利用资料稍微怎样，旧了一点，但旧一点也可以用，旧一点也可以用。那我们把那个网址把它复制一下。抱歉，因为我对Win8实在是还不是很熟悉，所以各位要原谅。好，你就进来这个网站有没有？好，那有请。那你要看这个网站，你要先装 Google 的，那进来，然后就有全台湾各县市的土地利用资料。那比如说我是基隆的学校，那我要抓基隆的土地利用资料，我就点基隆，所有土地利用类型，全部都在这边，它的类别，它的那个土地，都有，然后你可以知道它哪一个，你可以去下载它的那个图例。好，那这个你们就自己去玩，因为我已经影响到后面人的时间了，所以我现在有点不好意思。好，那老照片的应用，老照片的应用，世界名画地图，你要欣赏一幅风景画的时候，你知道这个画家在哪里画，这个也很有趣，你就进来这个网站，然后你就随便去点，或者是你不知道怎么点的时候，你就直接输入那一幅画作的名称，所以这个你可以看到，它的画是这样子啊，那你去点，就是他就坐在这个位置画这一栋，有没有？那很有趣啊，古时候的人坐在这边画这一栋，那你现在也可以坐在这里画这一栋，跟他比看看，看谁的比较漂亮，好，这是老照片的应用。好，那当然也有断层地址的应用，像比如美国的 USGS 它有很多的那个断层的资料，你可以去下载下来用。所以在我们的生活里面，其实已经很多这种各式各方面的应用了那追加路径分析这个也有那追加路径分析就是那个美国他们已经有把那个自行车把它放到那个 Google 上面去。比如说我去旧金山，我去旧金山要骑脚踏车，它就可以自动导出那个，怎么会有这个音乐？今天来一个做法，吓我一跳。好，那所以它可以规划你脚踏车要怎么骑，因为脚踏车所能骑的路径，脚踏车所能骑的路径跟我们一般走路开车的路径是不一样的嘛，对不对？好，所以你就可以去说明最佳路径分析。不一样的地方在哪？为什么要叫最佳路径分析，而不要去叫最短路径分析？因为脚踏车走的跟人走的、跟骑车走的是不同的路，对不对？所以它一定不是最短，只能说最佳最佳好，接下来我们来看，还有一个就是利用 Google Map 观赏历史地图，这个也很有趣。我给各位看一下。我给各位的这些连结，现在为止都还是可以用的。这是 UCLA 做的
好，那这个 UCLA 呢，现在因为它是连到那个美国哈，所以有时候啦，晚上好像会比较那个顺一点白天有时候比较累一点。那它现在有27个都市，它标在上面，然后你就可以去点。比如说我要知道哪一个老都市比如说上海，我就点上海，我点下去。同样这个软体也是要装 Google 的。你要装的时候，这是现在的上海，这是现在的上海。那1861年的上海长什么样子？你就把它点一下，然后他就把那个古地图这样，它已经有几何校正过了，所以它是有坐标的，所以前面讲几何校正，现在就可以用得到，对不对？那所以几何校正完之后，它的老照片就可以对应到现在在哪里？对应到现在在哪里？那1931年你就给它点，有没有？它的接波几乎是可以对得起来的，只是说因为古时候的人画的可能没那么精准但这也不能要求，因为他们那个时候的技术是有限的，但是它可以传递的是一种概念嘛，对不对？它可以传递的是一种概念。好，那所以这个网站大家就去看一看以前我刚开始用这个网站讲的时候，那时候才12个都市，现在已经有27个都市，还不错。好，那再来要讲环宇分析，对不对？我们在 GS 里面提到环宇分析，那我建议现在那个经济部水利署有一个那个经济部水利署有一个那个网站就是承载各式各样的水利的资讯的那个网站，那个有一个环宇分析的功能可以操作，也可以让学生自己去体验一下。你点一下方圆500公尺里面的水利设施有哪些，就会跑出来，那个是环宇分析的一种。所以你们去经济部水利署那个 GIS 的那个网站去看就可以。好，那地理资讯系统的组成、功能跟应用呢？其实就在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里面，其实它慢慢就成型了慢慢就成型。那我最后要讲的是，那家里面没有 ArcGIS 的人怎么办？ArcGIS 有提供60天的免费的试用版，那注册一个账号可以用60天，我只能讲到这里，接下来我就不能再讲下去，那各位这里有试用版的教学这台大做不是我做的，你们可以连接过去，可以去用，其实说真的我用了之后。其实我在家里我都是用ArcGIS，为什么在家里可以用 ArcGIS？ 因为我们学校有买。那 ArcGIS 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我只要把我们学校的伺服器，把马赛克起来，也不可以让你们知道那不是开玩笑这个东西就是你只要填入我们学校伺服器的名称就你们学校有买，你就填入学校伺服器的名称，你在家里直接就可以 license， 它就可以认证。然后在家里就可以用。那这个好处是什么？比如说我们带同学在做作业或者是比赛的时候，他在家里就可以去做，可以去用，对不对？那他只要去下载那个程式安装就好。那这个 license 的问题是以价码的问题，请大家等一下会后找互动国际不要找我好，那互动国际又要卖我便宜好，接下来那好用的地方还有哪里？比如说它有一些那个基本图或者是投影的地图。比如说像这个莫尔威投影，我们在讲半天，什么叫莫尔威投影公告是要专科不让听，对吧？那你就把它点出来，让大家看，那可以放大缩小，对不对？那莫尔威投影投出来就是这一副模样，对不对？你要放大，可以告诉他这个每一格怎样，面积都是怎样，因为它是等级投影嘛，它每一格的面积是一样，这样就很好讲解，是不是？所以其实你在电脑教室里面。大概我自己的经验大概4个小时左右就可以把这张教完，4个小时左右就可以把这张教完，而且我跟你讲，学生练习了那个软体之后，比你还要厉害，那个 ArcGIS 我还不会那个 layout 出图的时候，我学生就跟我讲说，老师那个图怎么弄指北针怎么弄？我说我都还不会，他已经会，那就去试试，他就很快就会，因为我早期学的时候是。比较 low 的就是 Arc4 那个年代，Arc4，然后学完之后，然后换那个什么 ArcView 有没有？ArcView 然后3.0、3.1、3.2，
然后都一直用那个破解版，哦，对，我们是从那个年代被抄出来的啊，抄出来，好，那还有一个什么好用的地方就是下面基本图，对，基本图啊，不是下面基本图。那它有很多已经建好的图你可以去用，像刚才我把那个路叫出来，我就是用这个，用这个。那当然它的路的资料并不是最新的，但是起码能用，我是觉得起码能用。然后还有一个地方是 ArcGIS Online 的功能，像我刚刚老化地图，我就在这边老化指数就在这边下载。然后呢，我们很多比赛我们都需要最新的边界档嘛，对不对？最新的现世界的答案，这边就有，对不对？你只要按一个 Edit 就可以直接把它载下来用，直接把它载下来用，其实还蛮好用的，好，那这个就是各县市的边界嘛，那还有最后一个更好用的地方是在哪里？它是有影像处理能力。早期的 ArcView 它影像处理是要另外再外挂一个 Image Analysis， 这是影像分析的那个程式，那现在不用了，它现在已经把它那个做在里面。那我们常常会各式各样的比赛会用到卫星影像处理，对不对？那卫星影像处理，卫星下载下来，其实它就是一张照片而已嘛，对不对？那我们如果给它做标，企鹅校正给做标，对不对？好，那校正完之后要做什么？卫星影像要做什么？我们还是要回归到这个目的是什么？那卫星影像，所以这个东西我就必须要再花一点时间，跟各位再讲一下。卫星影像，跟那个地理资讯系统，它其实就是电脑的东西，所以它的演变跟电脑发展的历程是不是有关系的？是，一定是有关系的。比如说我们在讲解向量式资料、网格式资料的时候，那到底谁好用，谁不好用？通常我不会这样讲，没有所谓的好用不好用，而是哪个年代哪一个东西比较好用这样子而已。比如说电脑刚开始初期发展的时候，那时候记忆体非常昂贵哦。我记得我人生的第一台电脑，那个1 mega 的记忆的1 mega 多少？4000，人生的第一台硬体20 mega 而已，2万多。所以以前的储存媒体记忆体很贵的情况之下，所以我们任何东西都是那个储存的容量都要越怎样，越少越好。所以早期向量式资料就比较容易受到人家的青睐，但并不是早期没有网格式资料，早期也有网格式资料，只是它储存的量怎样太大了。那随着电脑的发展，速度越来越快，储存的容量越来越大，越来越便宜的情况之下，那开始有了那个网格式的资料开始被大量应用。那网格式资料为什么大量被应用？是因为它现在取得容易嘛，对不对？速度快嘛，对不对？像卫星扫过去就进来了，对不对？好，那问题就是说，那我扫进来的这张卫星影像要做什么？扫进来的这张卫星影像要做什么？那以前我们都会讲那个 RGB 那个红色就是树木，我一直很对这个东西非常感冒。为什么？谁说红色一定是树木？我如果把那颜色换一下，变蓝色是树木，可不可以？可以。为什么？因为这些东西都是人去给它怎样，人去给它定义的嘛，对不对？那至于红色是不是树木，是因为那个树木它会反射什么？那个什么，它会热红外线啊，是不是？红外光它不补色，是那个原理，所以我们才惯性才用红色。不是说树木一定是红色。我觉得这个观念一定要跟大家澄清一下。那以前为什么是看树木？为什么树木这么重要？以前你们念的时候，为什么树木这么重要？因为以前卫星的解析度怎样？比较差嘛，所以当它去扫描的时候，那个细微的地物我们看不见，我们细微的地物看不见啊。所以当时最主要的应用就是运用在农业上面，运用在森林上面，所以去看树。那现在的卫星影像逐渐的解析度越来越高的情况之下，他就不会去看这个树了，他可能去分辨地物啊，比如说我分辨哪里是学校，对不对？学校的特征是什么？就是有操场，对不对？那我就去分析，哪里有操场？所以我们这个分类为什么那么重要？是因为现在的卫星影像越来越清楚的情况之下，我们要去做分类。那透过分类，我们土地利用资料的建立就会非常的快速。所以我们可以透过这个分类，最后土地利用就开始做出来。
我们可以看出来森林在哪里，建地在哪里，水里在哪里，道路在哪里，草地在哪里。那甚至现在的卫星影像解析度很高的情况下，连飞机的那个引擎都看得见，那可以作为运用越来越怎样，越来越多。好，所以它一定跟电脑的发展历程有关。那至于今天呢，我大概只能这样子简短的讲到这边了哈，因为最主要是也没有时间跟大家谈那个实际操作的部分哦。那以后有机会的话，再跟大家讨论实际操作的部分哦。谢谢各位花这么多的时间来听，谢谢各位。